我来自陕西宝鸡，来晋城已经整整十年了。我来自内蒙古，来晋城快一年了。我是河南周口的，来到晋城十二年了。I come from Cambridge, England, and I've been in Jincheng, China for 6 months. 我来自那个福建省福州市，来这边大概有4年的时间了。来晋城20年了呀。我眼中的晋城，我觉得是一个特别海纳百川的一个城市，就是能包容我们异乡的人，让人来了有一种特别温暖的感觉。就是在晋城，其实现在对于我来说，可能跟在我们陕西是一样的。反而我在晋城，因为待的时间比较久，可能朋友比较多，反而在晋城的话会更游刃有余，做事情会让我觉得更能放得开。我是一个南方人，然后来这边就觉得四季比较分明一点，就夏天就跟我们那边比又比较舒服一点，舒适，没有那么热，然后冬天就比较那个有暖气，比较暖和一点，还有可以看见下雪，以前从小就没有见过雪。第一次来的时候，他给我的印象特别深刻，它绿绿的，到处都是绿绿的，而且山美水也美，风景区也特别多。也挺好吧，就准备搁这买房了，小孩都在这上学长大的嘛。I think Jincheng is a very cool small city in China. I think it has helped me to get used to the China lifestyle. It's not so crazy as a big city. The people in Jincheng are very nice. The food is great and it's a great city. 我来这边快一年了，在这边还没过过年呢。今年呢，我打算留在晋城过年了。现在还没到年三十呢，但我已经感觉到浓浓的年味了，到处都是挂的灯笼，装饰的特别漂亮。我跟我爱人就是在一个，也是我们合作的一个朋友家里面，合作商的朋友家里面，然后就是他们准备了一大桌饭菜，就很好客，这边的人都比较好客一点。然后那天我们大家也玩得比较开心，都喝上了酒，因为我们也做白酒的，就玩得特别开心。去年吧，去年的时候可能来这里已经有很久了，对咱们这也比较熟悉，然后也没有回家过年，然后我们这边有个弟弟就邀请我去，大年初二就跟在我们陕西一样，我们会回娘家，他就说姐你今天早点过来啊，我这里就是你的家，回这里就跟回娘家一样，真的让人感觉特别温暖。早早我就准备，然后带上东西就去家里面看家人，他的妈妈就跟我的妈妈一样，感觉特别好。Expectation for Jincheng, I think maybe transport could be a little bit better. Maybe the air quality could improve. But I think overall it's pretty good place. 希望未来晋城的空气质量能够更好一些，停车位能够更多一些，马路能够修得更宽一些，大家能够更方便一些。就希望就是高铁尽快就通上高铁，然后建设一个机场，我们能随时随地回家，就是说今天想回家就能回去了。未来的晋城，现在的晋城我就特别满意，因为我来了足足十年。我刚来的时候可能没有各种大街小巷，包括现在近一年之内，你看咱们晋城所有的路都已经开通了，就是四通八达。未来我对晋城的期望是我们这些异乡人回家的时候能更方便一些，比如说有高铁呀，有机场呀，这是我最希望能发生在我们身上，尽快能够实现的。祝全市人民新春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来年发大财。 Happy New Year 晋城，新年快乐。希望大家呢每天都能快快乐乐，开开心心的。祝晋城市全市人民新年快乐。祝晋城全市人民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我祝晋城全市人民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狗年旺旺旺。同时也祝黄河新闻网晋城频道越办越好。